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裴英珠所著的《一流的人为什么不感冒？MBA 医生教你真正正确的预防和对策》这本书。大家是否知道关于感冒的以下事实呢？维生素 C 的摄取对感冒预防没有意义，就算去医院，感冒也治不好。漱口药物对感冒没有预防效果，感冒的药物对病毒无效，即使传染给别人，自己的感冒也不会好。感冒主要是由病毒感染引起的疾病，引起感冒的病毒种类超过200种。大家也知道，冠状病毒也是感冒病毒的一种。换句话说，感冒并不是指由某一种病毒引起的特定疾病，而是由无数种病毒引起的症状的总称。今天介绍的视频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不要接近的4大危险区；第二，咀嚼口香糖的人为什么不感冒，唯一的原因；第三，感冒的真正原因竟然是挖鼻孔。感冒的治疗方法自古以来就被医生所称道，即便是现代最前沿的医学，感冒的明确机制仍未被解明，因此至今仍没有根治感冒的特效药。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位医生知道100%完美的感冒预防与根治方法。在本书中，作者结合现代医学的最新知识和科学研究，介绍了普通人可以自行实施的多种预防方法。首先是第一部分，不要接近的4大危险区。大家为预防感冒采取了哪些措施呢？由于病毒是肉眼无法看到的敌人，我们往往根据经验法则来对付感冒。然而，感冒是可以通过一定的知识来进行逻辑和战略性应对的疾病。一般来说，感冒的预防可以归纳为以下3点：一、避免接近病毒；二、阻断病毒传播途径；三、提高身体的抵抗力。首先，病毒如果不接近我们，我们就不会感冒。然而，即使病毒接近我们，如果我们没有让病毒进入体内，也不会感冒。更进一步来说，即使吸入了病毒，如果身体的抵抗力足够强大，我们也不会感冒。为了保护自己不受感冒的侵害，结合这3种因素来思考非常重要。然而，关于第3点，身体的抵抗力，医学上仍然没有确凿的证据。此外，身体的抵抗力因人而异，因此本书介绍的预防方法主要集中在前2点。实际上，一旦出现鼻塞、喉咙痛、咳嗽等明显的感冒症状时，通常为时已晚。如开头所述，现代医学目前还没有根本治愈感冒的方法。一旦感冒了，我们只能通过对症治疗来缓解症状，等待身体自然恢复。因此，我们能做的就是预防感冒。预防是唯一能够做到的事。在第一部分中，我将总结日常生活中应该避免的能帮助避免接触病毒的地方。顺便提一下，感冒病毒非常小，肉眼无法看到，一般病毒的大小在1毫米到5毫米之间，而冠状病毒和流感病毒更小，大约是100纳米。通过咳嗽和打喷嚏，流感患者释放出的病毒量，每次咳嗽大约是5万个，打喷嚏时大约是10万个。也就是说，在街头巷尾，眼睛看不见的病毒在空中传播。正因为看不见，知道病毒容易聚集的地方，并尽量避免接近，直接关系到感冒的预防。病毒进入人体的途径大致有3种：接触感染、飞沫感染、空气感染。感冒的传播途径主要是第1种接触感染和第2种飞沫感染。接触感染是指通过皮肤或黏膜的接触，或者通过物体表面的间接接触，使病原体附着并引起感染的途径。飞沫感染是指通过感染者的咳嗽或打喷嚏，喷出的病毒颗粒附着在他人的黏膜上，从而导致感染。我们来看接触感染的具体例子。假设有一个感冒的 A 先生 ，A 先生触碰自己鼻子或脸部周围时，病毒会附着在他的手上。A 先生用这只手触摸任何物体，比如扶手或电梯按钮，病毒就会附着在这些地方。然后 B 先生触摸了这些物体，手上也会附着病毒。
接着 B 先生无意识地用手触碰自己的鼻子或口腔周围，吸入病毒。这个过程就是接触感染的常见传播途径。研究表明，感冒的常见病毒鼻病毒通过手部接触进行传播的情况已有证实。在实验中，研究人员让健康的年轻成人触摸被感染者污染过的物体表面，然后再用手触碰自己的鼻子等部位。结果证明，病毒可以通过这种途径传播。结果显示，在触摸了咖啡杯的10名受试者中，半数5人感染了。同样的，在16名触摸了污染的塑料瓷砖的受试者中，有超过半数9人感染了。无论是哪种情况，感染率都超过50%。这表明病毒的传染性极强，鼻病毒在人们常接触的地方大量存在，尤其是突出部位值得特别注意。例如，公共设施的门把手、政府办公室提供的公用笔、电车的吊环、公司电灯开关等也是高风险区域。楼梯扶手、商场公共厕所的温水清洗按钮也需要小心。不过，为了预防感冒，我们需要注意的不仅仅是别人触碰过的物品。正如之前先生和 B 先生的例子所示，自己触摸自己的脸也是一个很大的感冒风险。人们无意识地会多次触碰自己的脸。我们来看看澳大利亚新南威尔士大学的研究结果。研究人员记录了医学生在上课时的行为，尤其是他们在课堂上触摸脸部和其他部位的频率。研究显示，每小时触摸脸部的次数平均为2到3次，触摸的时间分别为口部2秒、鼻部1秒、眼部1秒。从这些结果可以看出，人们无意识地触摸脸部的频率比我们想象的要高很多。如果病毒附着在手上，只要手触碰到脸部的黏膜或口部，就很容易发生接触感染。此外，以下3个因素是导致容易感冒的危险区域和危险物品的特点：与他人距离很近的地方、闭塞的空间、身边亲近的人感冒了，特别是在冬季，拥挤的电车是一个非常高风险的地方。由于人多，和旁边的人距离很近，空间封闭，再加上把手等共用物品，所有这些因素都汇聚在一起，形成了一个危险区。对于我们来说，这些情况现在已经是很常见的了。除此之外，儿童聚集的地方也需要特别小心。孩子们不仅容易感冒，还很喜欢触碰各种东西，这使得他们成为病毒的传播媒介。商场里的游戏室等地方，婴幼儿有可能会舔玩具，因此这些地方风险很高。此外，很多带孩子的家庭餐厅也是一个危险区。对于那些绝对不能感冒的人来说，尽量避免这些地方是明智的选择。接下来是第2部分，嚼口香糖的人不容易感冒的唯一原因。我想根据本书的内容，再次复习一些基本的感染预防措施。如今，大多数接触传播的感染是通过人们的手传递的。医疗机构的感染预防措施也将洗手和手部消毒视为最基本的防范手段，强调每次处理过的物品后都要洗手或进行手部消毒。多项研究表明，每天洗手超过11次的人，感冒的风险可以降低50%以上。除了睡眠时间外，平均每隔1到1.5小时就应洗1次手。现在洗手已经没有做得过多的问题。作为洗手的前提，指甲应保持短剪，因为指甲缝容易藏匿细菌且难以清洗，这可能导致洗手效果不佳。为了有效避免病毒感染，洗手的方法应遵循以下9个步骤：用水湿润双手并涂上肥皂，洗手掌、洗手背、洗指缝、洗指尖和指甲缝，用手掌扭动清洗大拇指，清洗手腕，用流水冲洗干净，用纸巾彻底擦干，尤其是指尖、指缝和大拇指容易洗不干净，要特别注意清洗。此外，关于酒精消毒也需要注意。现在几乎在任何地方都可以找到手部消毒用的酒精液。酒精本身具有抗菌作用，但最重要的是酒精挥发时产生的脱水效果，这种效果有助于杀菌。因此，如果手上还有水分，使用酒精消毒时，
酒精浓度会被稀释，挥发效果也会减弱，从而降低杀菌效果。洗手后应充分擦干双手，再使用酒精消毒。值得注意的是，酒精消毒的方法和洗手相同，不要忘记清洗指甲缝，并且将酒精均匀涂抹到双手上。那么，我们来讲讲对于预防感冒非常重要的漱口。尽管戴口罩等措施能够提供一定的保护，但我们无意中触摸口鼻，或不自觉地吸入空气中的病毒，导致喉咙始终暴露在病毒威胁之下。为了保持喉咙湿润并防止病毒感染，最重要的是养成定期漱口的习惯。定期漱口可以清除病毒，保持喉咙湿润，从而直接预防感冒。理想的漱口频率是每2小时1次。有很高预防意识的人可能会在家里常备市售漱口水。然而，令人吃惊的是，作者认为漱口水对感冒的预防效果并不显著。有一项针对387名健康成人的研究，使用水和聚维酮碘进行实验。实验结果表明，3次以上的水漱口能够将感冒症状减少 36%， 而漱口水的效果并没有明显的验证，因此无需执着于使用漱口水。外出时定期漱口也是有效的。然而，如果漱口方法不正确，效果都无法得到保证。正确的漱口方法如下：准备1杯水或温水，含水在口中，面朝前，轻轻漱口并吐出，再次含水，仰头并大声咳嗽。此外，漱口时一定要发出声音，声音的震动证明水已经到达喉咙的深处。为了保持喉咙湿润，首先要意识到漱口的重要性，其次也要注意保持喝水。比如在办公室里，可以把水杯放在桌子上，每20分钟就喝1次，这有助于保持喉咙湿润，降低病毒感染的风险。为了达到更好的效果，建议饮用温暖的饮品，这有助于从内部温暖身体。为了保持喉咙湿润，不仅要喝水，还可以刺激唾液分泌。唾液中含有杀菌成分，是对病毒入侵的第一道防线。为了促进唾液分泌，吃糖果或嚼口香糖是快捷的办法。然而，大量吃糖果可能导致过多糖分和蛀牙的风险，而口香糖则有很多不含糖、添加了木糖醇的种类，可以减少这些风险。在嚼口香糖时，可以持续分泌唾液，从而保持喉咙的湿润。这也是口香糖在保持喉咙湿润方面的有效原因。此外，咀嚼动作也被证明能有效缓解身心压力。咀嚼还能提高短期记忆能力。如果有人觉得不能在工作时嚼口香糖，建议在休息时间使用。需要注意的是，有研究表明，嚼口香糖的时间越长，效果越明显，因此最好在较长的休息时间内嚼口香糖。接下来是第3部分，感冒的真正原因是抠鼻孔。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讨论了基本的感冒预防措施。在最后，我想总结一下感冒预防中最重要的部分——鼻子的功能。我们的鼻子是一个超高性能的空气净化器、加湿器和异物清除装置。与其花钱购买昂贵的空气净化器和加湿器，不如花钱保持鼻腔通畅。这样作为感冒预防的投资效率更高。作者如是说。鼻子最重要的功能是加热和加湿。当我们吸入冷空气时，通过鼻腔的过程，空气的温度会被加热至大约30度，湿度也会被加湿至约 90%。仅仅通过鼻子呼吸，湿润温暖的空气就会从喉咙深处流入肺部。而作为另一个空气入口的嘴巴，则没有像鼻子那样的加热和加湿功能。如果通过嘴巴吸入冷干的空气，这些空气会直接进入喉咙深处，可能导致咽喉受损。此外，鼻子的功能不仅仅是加热和加湿，通过鼻子吸入的灰尘、细菌、病毒等异物，会通过鼻腔分泌的粘液和鼻毛的运动被捕捉，并被运送到鼻腔深处，最终以痰的形式排出体外。顺便提一下，鼻涕或痰被吞咽后，会在消化系统中被消化液分解。不过，这相当于将异物带入体内，因此最好尽量避免
吞咽鼻涕或痰，而是将它们排出体外。有一点较为专业的是，鼻腔分泌的液体中含有大量的分泌型免疫球蛋白 IgA， 这种物质有助于防止细菌等附着在细胞表面。此外，当异物、冷空气或刺激物质刺激鼻腔时，会引发打喷嚏、流鼻水、鼻腔肿胀、声门闭锁等反射，防止异物进入喉咙深处。因此，尽可能的注意鼻呼吸，并利用鼻子的保湿功能和异物清除功能，对预防感冒非常有帮助。反过来说，如果鼻腔不通畅，就容易偏向口呼吸，导致喉咙干燥，这样病毒容易附着在喉咙里，增加感冒病毒侵入的风险。另外，平时观察鼻涕的颜色、形状和粘稠度，也能帮助我们及时察觉身体状况的变化。对于正在吃饭的人来说，可能有点不太愉快，但我通常会在擤鼻涕后观察纸巾上鼻涕的状态。鼻涕有白色、透明、黄色、绿色等多种变化，不仅颜色不同，粘稠度也各异，甚至从液态到固态都有。我们的鼻腔每天会生成1到2升的鼻涕，健康时的鼻涕像水一样透明且流动性强，作用是将鼻腔中的细菌、病毒、灰尘等物质排出体外。另一方面，白色鼻涕是因为感冒病毒或与病毒作战的白血球尸体混合在一起形成的。轻微的白色鼻涕通常出现在感冒初期，这时是提醒我们减轻工作负担，尽早进入恢复模式的信号。黄色鼻涕则意味着病毒、细菌和白血球的尸体比白色鼻涕中更多，这通常是感冒时白色鼻涕变为黄色鼻涕的过程。黄色鼻涕可以看作是免疫系统正在发挥作用，正在与病毒做斗争的标志。在这里，如果因为松懈而强迫自己做某些事情，可能会导致感冒加重，甚至引发肺炎或支气管炎等疾病。若出现黄色鼻涕，应该选择休息，而不是勉强继续，这也是一流的做法。此外，透明的鼻涕不仅仅是感冒的表现，还可能是过敏性鼻炎的症状。过敏性鼻炎发生时，鼻腔的黏膜会对过敏物质产生反应，导致大量鼻涕流出。花粉、室内尘土、宠物皮屑等都是常见的过敏源，但这些并不是细菌或病毒，因此鼻涕不会变色或增加粘稠度。此外，如果病原体进入鼻腔深处的副鼻窦，导致炎症，就会引发副鼻窦炎，俗称蓄脓症。这时可能会出现混合了脓液的黄色或绿色鼻涕，特征是鼻涕粘稠且具有较强的粘性。虽然这些症状与感冒不同，但如果鼻腔出现问题，鼻呼吸会受到阻碍，最终可能导致感冒。对于鼻腔不通畅或有黄色到绿色鼻涕的人，建议去耳鼻喉科检查一下，看看鼻腔深处是否有问题。每个人或多或少都会在没有人的地方偷偷抠鼻孔，甚至有些人可能有过在人前大胆抠鼻屎并丢掉的经历。事实上，这种抠鼻孔的行为本身可能成为感冒的风险因素。正如前面所提到的，每当与他人接触、触摸东西或外出时，病毒很可能会附着在我们的身体某个部位上，尤其是指尖，病毒附着的可能性更高。抠鼻孔实际上是将指尖上的病毒直接揉进鼻腔黏膜中。此外，鼻腔内长有鼻毛，它作为一种生理过滤器，能够抓取体内的灰尘、细菌和病毒。这些过滤器抓到的物质混入鼻涕并形成固体，成为鼻屎的来源。抠鼻孔的行为可能将这些异物推进鼻腔深处。大家应该知道，如果指甲有一定长度，就容易抠鼻孔。可是用长指甲抠鼻孔可能会伤害到鼻腔内的黏膜，从而导致感染扩散。另外，指甲之间也可能藏有病毒或细菌。虽然适度的指甲长度能带来抠鼻孔的快感，但从感冒预防的角度来看，这种行为并不值得提倡。当然，并不是说从此断然禁止抠鼻孔，只是希望大家在抠鼻孔前能先消毒或洗手。此外，尽量避免用手指直接插入鼻腔，
而是通过擤鼻子来清洁鼻腔，这样能降低感染的风险。希望大家重视鼻腔健康，养成良好的卫生习惯，从细节做起，保护自己的健康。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